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聊点吧，我是理想有道德、个性幽默、不出格的小妹。今天接着给大家讲国产悬疑剧《天方夜谭》的第2集。上集说到，一个不知名的机车手闯入细思极恐杂货店，变卖自己能摄人魂魄的照相机。没想邂逅3个同样是来变卖自己神奇宝贝的朋友，他们每个人都有关于自己宝贝的故事。上集安然讲了一个关于死亡循环的故事，今天的故事就从小帅手里把玩的神奇永动球开始讲起。身为酒保的小帅今天又接到了一个絮絮叨叨的客人，这位年纪轻轻的大眼镜一脸惆怅，只因他喜欢上一个青梅竹马的女同学，却怎么追也追不上。好不容易已经跻身社会新闻部副主任的他，只是因为写了一篇不开眼的文章，得罪了上头的人，被贬去当了一名娱妓。这下他喜欢的女同学是彻底追不上。可他知道小帅这儿有种酒叫有求必应，便要他拿来尝尝。可小帅告诉他这个酒很贵，代价很高，但是大眼镜却万分执着，就是想要。这时候小帅停住了手边的永动球，告诉他这上面的7颗球分别代表自由、健康、财富、事业、尊严、友谊和爱情。问他选择事业还是爱情，大眼镜毫不犹豫地选择了事业，因为他认为男人没了事业就什么都不是。这时小帅把代表事业的紫色球放在酒杯里，制成了一杯代表事业的酒，更是开出了致命的诱惑，喝完了灵验了再结账。这下大眼镜彻底没了顾虑，一口就干了这杯有求必应酒。喝完了之后他就迷糊了，等他再醒过来时，他已经睡在了自己的床上，然后疲劳的起身，接着去做自己娱妓的工作。今天的任务是参与一个女明星的道歉会，女明星曾经当过陪酒女郎，黑历史被曝光后，她被逼着跟经纪人一起下跪道歉，这让他觉得他活得没有一丁点的尊严。而这个女明星同样也找小帅要了一杯有求必应酒，她要的是代表尊严的蓝色球。喝了这杯代表尊严的酒，女明星就来到了道歉会的现场，她对着一众记者诚恳道歉，可是就是拒绝下跪。她告诉记者，即使自己有些不光彩的过去，可她也发誓不再做有损人格尊严的事情。这时候台下的记者唏嘘一片，只有大眼镜在旁边拍个没完。此时小帅有求必应的招牌突然暗淡了一些。结束后，经纪人气得对女明星大喊大叫，可另一边却还有个陪酒姐为女明星鸣不平。一个客人在没完没了地说着女明星的黑历史，陪酒姐就一杯酒洒到了客人的身上。当初陪酒姐一直把女明星当最好的朋友，只因女明星有了名气，俩人地位悬殊，也就断了联系。如今碰到小帅，他告诉陪酒姐，他可以帮他找回失去的友谊，只要喝了这杯有求必应酒。在小帅的蛊惑下，陪酒姐喝了这杯代表友谊的酒。可事情并没有想象的那么简单。这天大眼镜来找小帅喝酒，却发现他不知怎么的苍老了许多。问到原因，他竟然告诉大眼镜，那些永动球就是他的命，他已经把命给出去一半了。可大眼镜觉得这个小帅有点鬼扯，从他喝这个酒到现在，事业也并没有什么起色，爱情倒还是一如既往的坏。可小帅竟意味深长的说道，你们的愿望就快要实现了。说罢便拿着代表爱情的红色的球，径直走向了坐在远处的美女文文。文文告诉小帅，他爱上了一个不该爱的人，他正好需要喝下这杯代表爱情的酒。下一刻，小帅又马不停蹄地出现在了一个医院里。此时的他已经老态龙钟，腰都直不起来了，床上躺着一名癌症病人，他也喝了小帅为他准备的代表健康的酒。同样的，小帅还劝下一位成功人士，他拥有旁人羡慕的一切，却活得并不快乐，和妻子没感情了，却无奈他就是不同意离婚，想去马尔代夫，却始终没有时间。最终这位成功人士要了小帅为他精心准备的那杯代表自由的酒。这时候没人注意到，小帅已经在慢慢的发生了变化，指甲也在慢慢的越来越长，墙上有求必应招牌也只剩下了最后一画。最后小帅把代表财富的球给了只会喝酒打架、吹牛都不怕别人笑话的大怂和二怂。大怂二怂虽然没有什么本事，但是却有着过命的交情。一脸褶子的小帅告诉他们俩，只要喝了这杯代表财富的酒，去买彩票一定会中，而且可以拿到钱再算账，不灵不用买单。这时候大怂表示他出钱买彩票，二怂负责喝酒，然后他想都没想，一口就给干了。虽然小帅变得更老了，但他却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没想到的是，一夜之间，所有的事情都在下一刻发生了不可思议的变化，所有人的愿望竟然都神奇的实现了。女明星在拒绝下跪事件后得罪经纪公司，被封杀，收拾东西走人的时候，捡到了曾经的手机，想到了好久没联系的老朋友陪酒姐，俩人还亲密的约在一起喝咖啡。陪酒姐的愿望终于达成，顺利找回了失去的友谊。而此时女明星也接到了经纪人的电话，说是有个出色的娱妓为她写了一篇文章，瞬间让很多人对她黑转粉。经纪公司也准备跟她续约，可女明星爽快的就给拒绝了。这次她终于找回了失去已久的尊严。这边癌症病人被医生告知她的病是误诊，因为她跟别的病患拿错了片子，所以她再次重获健康。成功人士也终于得偿所愿，拿到了妻子的离婚协议，准备去马尔代夫享受失去已久的自由。另一边的文文终于也等到了他爱人的电话，收获了期待已久的爱情。而大眼镜也高兴的去找小帅喝酒，因为他也成功升了职。他写的报道火了，上头主任老陈还被双规了。如今报道成了政治资本，他直接变成了主任。可面对苍老的越来越快的小帅，大眼镜就是想不明白他图一啥。
小帅只是邪魅一笑，只说着快了。他是在等最后一个人完成愿望，这个人就是喝了代表幸运的酒，买了彩票的二怂。果然彩票真的中了头奖。可当生死之交大怂给他打电话的时候，他竟支支吾吾地说没中。自此，所有人的愿望都有完成，永动球的秘密也在慢慢的揭晓。小帅开始在大眼镜的面前慢慢剖析他下的这一盘大棋。他缓缓地从瓶子里倒出了6颗永动球，他拿起代表自由的小球，首先挂了回去。原来床上的癌症病人就是大眼镜的主任老陈，他被医生拿错了病历，却被纪委下了双规的定义。虽然得到了健康，却失去了自由这个宝贵的东西。小帅下一个挂回去的是代表健康的小球。原来陪酒女终于找回了失散已久的友谊，却被医生拿错了病历，失去了难能可贵的健康。与此同时，小帅又挂回了代表财富的小球。原来得到自由的成功人士因为找了第三者，被老婆发现，丢失了所有的财产。接着小帅挂回了代表事业的小球。原来女明星找到了尊严，狠狠地拒绝了经纪公司，却因此得罪了公司，而丢失了原本属于他的事业。然后小帅又挂回了代表尊严的小球。原来渴望爱情的文文拿到了原本不属于自己的爱情，却因此背上了小三的骂名，被网友在网上大肆宣传，尊严扫地。一步一步的，小帅又挂上了代表友谊的小球。原来二怂得到了财富，却丢失了生死之交大怂纯洁的友谊。眼看就剩下大眼镜那枚代表事业的红球了。这时候大眼镜接到了心爱人的电话，他拿到了炙手可热的事业，却丢失了珍惜无比的爱情。此时最后一颗代表爱情的小球也被小帅重新放了回去。随着永动球的互相撞击，有求必应的招牌再次亮了起来，小帅也恢复了年轻。正所谓有得必有失，这7颗代表不同愿望的球看似独立，却内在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起初是一名娱记的大眼镜去了女明星的道歉会现场，并为她写了那篇翻身的文章，成功让女明星收获了尊严。癌症病人老陈跟陪酒女拿错了病历，重新收获了健康，却因为大眼镜的这篇文章被双规，而他恰好就在成功人士公司当书记。成功人士的小三就是之前的文文，而文文就是大眼镜失去的恋人。小帅的故事就讲完了。这时候随着机车手的一声好故事，刚爬上玻璃缸的乌龟就扑通一下掉进了缸里，像是暗示着什么。此时桌子对面的小燕把目光移向了一个破旧的垃圾桶，下一个故事又会是怎么样让人印象深刻呢？我们下集接着讲。好了，这就是八妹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电影，喜欢的小伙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及时关注更新，关注聊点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